前2天姐妹儿说要看我吃帝王蟹啊，安排上，我给她剪一下，都给剪好了啊。来吧，看看开吃，要不要？要几个2。鲜呢，比那种袋装的蟹柳好吃吧？好扎手。这钳子的肉也挺香的。这个一会儿我再给它剪一下，这里边还有一点肉。哎呦，这个是4斤，鲜甜的。你吃的比我香呢。这底下一会儿再剪一下。够不够？那我吃了啊。这个螃蟹它就是吃腿里的肉，脑壳里没啥，可能有一点点黄，一会儿蒸个蛋。给我黄。等会儿打开看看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它这螃蟹剪的一个大一个小，打开看看啊！哎妈妈，扎手啊！哇，一会儿给抠出来，给你蒸个鸡蛋糕，行吧？大家觉得这个咋样？好不好？来个小生蚝。生蚝刺身，可嫩了。
来吃个海鲜小拼盘生蚝啊！真香啊！又咸又嫩呐！蒜蓉生蚝，哎呦，看看。这次倒的可真大呀！
大牙哥要吃捞汁海鲜，我给他做一盘，我先吃吃，替他尝尝味儿。小辣椒挺辣呀。根本就一口下去都是肉。这个是兰花棒，北极贝，这个是瑶贝柱，好吃，处理的干净。再控制点，别给吃了了。干干净净的，就吃起来挺清爽的。这个北极贝啊，这么大一个，厚厚的，收到货给它1分为2，把中间的黄给它刮掉就行了，要不吃着有点腻。满满的都是肉。这个袋子，这个瑶贝柱，就这一个了，给他吃吧。就这个肉煎着吃，切薄片儿，或者是涮火锅啥的，煲汤啥都好吃啊。这个是生的，这俩是熟的。在我们这边啊，过年过节啥的，就这个小海鲜，都是餐桌上不可缺少的。再吃一块，真好吃。过年了啊，咱也得整点像样的啊，烧海鲜啥的都安排上。这有13天放假了，再吃一个生蚝。
汤没了呢。上次姐妹们都说我那个面包屑不好啊，我这又整了一个，给敲了一下，哇，脱壳了。看看这个怎么样？挺解压呀。这个是不是很好啊？我妈这黄豆噎挺。面包屑就是吃黄好吃。哎呦，这会儿没人说不新鲜了吧？越嚼越香，有点像那巧克力的鱼子似的。哎呀，这个肉留着等一会儿慢慢嗑啊。今天吃葱油小鱿鱼。
真鲜呐！麻辣八爪鱼，看看有没有米。大米。
又麻又辣，好吃就是不好嚼。原汤文贝，我蘸点辣酱吃。它这是去了内脏给称的重啊。本身这个就是熟的。好吃。就这样式，一袋500克的啊。收到，这是冷冻保存。它这里边是有这个原汤汁儿，鲜着。怕有沙，咱们就把它这个鳃给它去掉啊。本身它就是处理好的，还不放心的话，咱就把这个鳃给它去掉就 OK。解冻了，蘸辣根儿、芥末酱油，或者是蘸辣酱，空口吃。炒个鸡蛋呀、煮面条啥的，放里点，或者葱油拌一下的，都可好吃了。这些等一会儿我要放点香菜、圆葱、辣椒、芥末，我给它